职业是音乐制作人，副业是电子音乐。我因为我们家里没有一个是搞音乐，所以说我从小的音乐启蒙其实也没有那么的丰富。后来喜欢上摇滚乐了之后玩摇滚乐，然后才开始学音乐的。然后之后摇滚乐队玩不下去了，就只能一个人干了。一个人干了就开始接触 MIDI 这些东西。有很多人觉得啊，用合成器用这些声音做音乐它是很时髦的一件事情，但我并不这么觉得，是因为它是随着人类历史的发展，在60年代时候就有的。你说60年代的声音它放到现在是时髦的吗？它未必是时髦的，关键是你如果真的需要用这个声音，那我觉得你就去用。这些机器其实我觉得都是有灵魂的，你永远不可能100%去掌握它。它每一年每个月只要你去摸它，它都会给你新的东西。有时候它坏了，它出毛病了，生病了，你有时候会发现它生毛病的这个状态特别好，像人一样，它生病了你就得给它治啊。治好了以后它还能像以前这样吗？就不好说了。我理解电音和电子音乐是有本质的区别，说的再确切一点，电音它其实是一种 DJ 的文化。我觉得电子音乐这个东西啊，它是一个很严肃的音乐种类，它的严肃的程度基本上可以跟古典音乐相等同，它是用来欣赏的。